行政院这个文建会先导社区总理营造的示范点，有全县15只社区，上海的金山的金山面上面先导的，先导上海的宜兰云南公园展览27年，所以这下呢，帮我打开了种地方的资源的重要，这下县政府花了6、7千万，期盼一只非常的大型的社区总体营造博览会。这下有欧洲、美国、日本的社区营造的一只规模的这种的，帮我哋了解，還加上佢財田宜蘭，這下是全台灣的示範縣市之一，所以佢這下資源非常的豐富，社區養錯的一隻案例，幫我哋學習，所以要到20日，要學習進來，所以閉幕典禮，這下星期呢。文建會就會向我代表所有的社區，都該發表嘅閉幕感言了。因為講做這立場有辦法做這社區養所，該當難能可貴嘅。希望講立場嘅呢一種嘅做法，能得影響全城。所以該係非常風光。所以。我老兩年的經驗拿轉來有本財鐵老百姓，本地很能深入了解。所以當時我哋多年那些，該下我哋中央研究研究，你認識啲兩河是由來現場，讓我簽名簽落去保護金山面300年農莊樹嘅嗰種簽名。所以我哋家下做當多啲香港嘅認同。